角落里的黑影。一名外国女子在向大家介绍她的制冰机器时，却在介绍过程中拍到了一些灵异的画面。当她走进厨房时，制冰机器角落中出现了一个影子。当她发现去开灯时，不到1秒钟，那个影子就不见了。地下室会动的展示柜。一名外国人在地下室拍到了一些灵异画面，当下的他听见地下室传来了一些怪声音，他马上下去地下室查看。他在开灯前先大叫 I'm gonna turn on the light. Alright?他拿着相机在地下室上上下下拍了几次。 Hello? Okay. I heard something. 可是，在地下室并没有拍到什么灵异的画面。突然，他要上去时，看到一个好像是展示柜的东西，在他面前移动了起来。Whoa, Jesus! 他吓得马上往楼上跑。过后，他又上传了另一个视频。 I heard some noises again. 他先往地下室大喊。 Hello? 突然，地下室传来了回应声。不一会，一个黑影在他面前走了过去。卫生间惊魂。一名外国男子在半夜的时候，听到厕所内莫名的传来了怪异声，于是他拿起手机往厕所方向拍摄。突然，他拍到了恐怖的画面。谁开了门？一名外国演员在拍摄电影作品，电影的剧本要他是要敲门3声，接着用手推开门。Knock, knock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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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. 他茫然地跟他朋友问， Sino nagbukas? 他说敲了门后就要去开门，但是门好像被一种无形的力量将门推开了。很显然的，当时他的手并没有碰到门。当影片上传时，有人发现到，除了门自己打开，还发现了更离奇的事情，像是有个黑影躲在黑暗角落中。可是当下这名演员说并没有人。 Knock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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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. Sino nagbukas?